临近岁末，中国的外交工作又进入了盘点期。本周举行的2021年国际形势与中国外交研讨会成为外界观察的窗口。在会上发言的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和中国前驻美大使崔天凯都在发言中重点谈及中美关系。而中国驻美大使秦刚周一也在接受美国多家主流媒体主编和资深记者联合采访时，谈及中美关系的方方面面，当中传递出什么信号？来看看报道。采访由彭博创新经济论坛举办，以炉边谈话形式用英文进行。秦刚就美国媒体提出的18个问题进行回应，包括中美关系、中美经贸合作、台湾问题、新疆问题、冬奥会记者签证等。秦刚表示，中美两国相互依存，利益交融。中美作为大国，肩负着维护世界和平、安全与繁荣的共同责任。两国领导人在视频会晤中都反对打新冷战，但美方的行动让我们感到冷战思维仍在美国作祟，这就是美方对华采取一系列行为的深层原因。中美之间的确存在竞争，但竞争不应是零和博弈，更不是你输我赢或我赢你输。竞争应该是公平和健康的。公平意味着双方都需要遵守公认的国际关系准则，而不是由一方定规矩让另一方来遵守。当前中美之间的竞争并不公平，美国正在以竞争为由遏制中国发展。就在本周，美国总统拜登将所谓维吾尔强迫劳动预防法案签署成法，进一步给中美关系制造了障碍。关于台湾问题，秦刚指出，我们认为预防危机比管控危机更重要。管控危机的最佳方式是防止和减少对华消极政策和行动，特别是不要在台湾问题上挑衅中国。台湾问题是可能使中美陷入冲突的主要潜在因素，美方必须非常谨慎地对待与台湾之间的接触，缓和紧张局势。和平或不打仗是中美之间的最大公约数，但双方都面临台独的可能性。在美方怂恿下，台独分裂势力正一步步朝其目标迈进。我们希望美方真正认识到台独是最大的威胁，美方应回到切实遵守一个中国原则上来。秦刚表示，如果中美都不想打仗，就要共同反对和遏制台独，给和平一个机会，让和平胜出。深圳卫视注意到秦刚的这番表述有极强的针对性，在现实中，美方一方面将破坏台海稳定的责任妄自推卸给中国大陆一方，但另一方面又加紧军事介入台海的步伐，不仅和岛内民进党当局加大勾连力度。本周，日媒还曝光了美日已制定设想台湾发生紧急事态时的联合作战计划草案，美国五角大楼对此予以默认。包括在台湾问题上，这个对华遏制和威慑的行动甚至有所升级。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这个不管是这个一年到头，还是拜登政府多少时候非常有必要向美国指出中国政府的立场同时再一次也可以是不厌其烦的伸缩中国政府希望中美关系朝怎样正确的方向前行。在回答就任5个多月来有什么感到意外的问题时，秦刚表示，这里中国因素无处不在，每个人都在谈论中国。其实许多人并不懂中国，不懂中文，也不了解中国的历史文化和人民，不过都表现得像中国问题专家，比我还懂中国。对中国的错误认知、虚假信息和谣言很多，这令他感到吃惊。不过，值得关注的是，谈话前双方就已商定全部内容可供报道，但直到周末，没有一家美媒发出报道。如果不是中国驻美使馆在官网将主要内容翻译成中文并发布，这次采访活动可能就成为过眼云烟。在当下中美关系仍处在低谷，需要加大沟通交流，扭转美国国内对华错误认知的背景下，美媒这样的操作实在令人疑惑。事实上，秦刚大使在针对美国媒体提出关于新疆的问题时就表示，新疆对外国记者是开放的，问题是一些西方记者真正在意的是真相吗？新疆方面举行了多场向各国记者开放的新闻发布会，但是外国记者出席率很低。我们也欢迎外国记者和官员来新疆，但是他们很多不来。包括新疆问题、台湾问题等一系列问题，这个西方政府内外主流媒体他们对中国的看法是这个非常顽固难以变更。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这个要他们采取一种中国人希望的非常开放的态度，愿意聆听中国态度，来广泛的、全面的采访中国有关的这个活动，这个目前看来非常难。
就在秦刚大使接受美媒采访的同一天，他的前任崔天凯大使出席了中国国际问题研究院和中国国际问题研究基金会联合举办的2021年国际形势与中国外交研讨会，并作对推动中美关系健康稳定发展的思考专题发言。崔天凯指出，要在世界100年未有之大变局当中来认识和把握中美关系，这样才能更好分析把握中美关系演变趋势，更好运筹塑造中美关系发展大势。美国势必会千方百计、不遗余力的，甚至没有底线的对华打压、遏制、分化、围剿。对此，我们要有清醒的头脑，充分的准备，应对好中美关系今后的曲折动荡，甚至是坐过山车的场景。他还特别提到，基辛格博士最近出了一本新书《人工智能时代和人类未来》，是与谷歌前首席执行官施密特和麻省理工学院苏世民计算机学院院长胡腾洛赫尔一起写的。基辛格博士曾对崔大使说过，同样是研究人工智能，搞技术的人关心的是应用，他关心的是影响。所以背景和经历很不相同的3个人共同写了这样一本书，去分析人工智能时代及对人类未来的影响。这反映了他们对新事物的高度敏感。我们应该认识到，像这样的科技创新及其应用，肯定会对人类社会各方面产生广泛影响，迟早会反映到国际关系、中美关系上。谁看得远、抓得早、准备得好，谁就有战略主动。崔天凯还引用习近平总书记所指出的，我们讲的斗争不是为了斗争而斗争，也不是为了一己私利而斗争，而是为了实现人民对美好生活的向往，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知重负重，苦干实干，攻坚克难。崔天凯表示，既然斗争的目的是为了维护人民利益和战略全局，那么在斗争过程中就应该尽一切可能减少涉及利益和全局的代价和影响。原则上，不打无准备之仗，不打无把握之仗，不打赌气仗，不打消耗战。人民的每一点利益都来之不易，我们绝不能让任何人掠夺，也绝不能因为我们自己的大意、懈怠和无能，使之遭受损失。中国人民大学教授石英红对深圳卫视记者表示，崔天凯大使的发言是从他多年驻美工作的实践中得出的宝贵经验，说明当前中美关系还未出现根本性逆转的可能。这就需要我们在拿出斗争精神和做好斗争准备的同时，注意斗争的方法和策略，保持战略定力，尽可能形塑中美这一世界最复杂和最重要的双边关系，朝着积极方向发展。明年中美关系可能有的假设的最好情况，不过是中美的对立没有显著的这个升级，能够维持一个低水平这个高度紧张情况下不升级的状况，但这是最好的相反，我个人猜测更多的可能性是中美关系的状况还会比目前变得更糟糕一些。